也许你会不懂，两个相爱的人等着对方先说想分开的理由。谁还记得爱情开始变化的时候？我和你的眼中看见了不同的天空，走了太远，终于走到分岔路的路口。是不是你和我要有两个相反的梦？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以前的一句话是我们以后的伤口。